抓了小的，就杀了老的。收到。 师傅，我把大部队带来了。好样的！师傅，这次我没跟你丢人吧？ 快走！老师，快走！呀！
放下枪，把我的东西交出来！你的东西不在我身上。嘿嘿嘿，你不想着活了吗？我说三声，杨哥，别理我。爷，回去照顾好我丫头。废话。